还去海边去找灵感，本来还想我说一坐一天会不会有人认识我看我啥的，结果就海边那个救生员总看我，我觉得这人这么痛苦是不是想跳海啊，但这文化水平也不行啊，这一封一书都来了三天了还没写完呢，我在海边想一天稿没想出来人想开了，我觉得做大王有什么意思，我想做大海，海多好，天天涨潮退潮，涨潮的时候上来说看看这人写成什么样吧，结果一看什么玩意儿，退潮了。真的，大海说像你这种人我见多了，就在这个地儿上一个这么想当大王的那还是齐桓公。我说那大海你知道吗，齐桓公跟脱口秀大王有什么共同点啊，他们都得靠管仲。